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真欢迎咱会当搁一摆来到伫读圣册部分2这个节目。咱每一集咱拢有无同款的特别来宾踮伫咱中间，甲咱做伙读圣经。唔知影咱有看到这个少年人，因有无同款的专业，因对台语的熟悉嘛无同款，但是因每一个人拢真认真咧学习。今仔日咱阁有新的特别来宾踮伫咱中间。今仔日我要甲大家介绍游灵吼。游灵，敢会当小可来咱大家拍一个招呼嘛？小可介绍你家己一下好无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老游灵。是游灵，请问你咧做啥物款的头路咧？哦，我是咧做设计。哦，伊咧做设计的工作。设计是一个较新的一款工作，唔知影踮伫设计的时阵，你有需要用到台语无？做少。哦，就少使用台语。讲国语就好。哦，讲国语。无就是爱讲英语。哦，讲国语甲讲英语就好。哦，所以咱会记你前几集有一个来宾叫做信柔，信柔就大家讲台语绝对袂当无去。所以虽然伊英语讲了比台语更较好，但是伊有缘想要爱教伊的囡仔会当学台语。所以今仔日咱真欢迎游灵踮伫咱中间，伊要甲咱做伙来读马可福音。咱今仔日要对13节读到22节，所以请咱若是手内底有圣经，咱会当掀开马底游灵，咱做伙来读圣经。耶稣过去加利利湖边，有一大群人来伊遐，伊就甲伊教习。耶稣经过的时，看到亚勒菲的囝利未坐坐伫悬水，坐伫水管，就对伊讲：对我来对我。利未就起来对耶稣。伫这个所在，因为有几个名词较歹读吼，所以这真正是无法度。因为圣经的翻译是安尼阿列辉吼，就是亚勒菲吼，过来利未，利未坐伫细官，伊是一个税吏，伊坐伫细官。耶稣甲伊讲来缀我，来缀我。好咱继续对15节继续落去吼。后来耶稣伫利比因兜食饭，有真侪冒失的甲罪人嘛甲耶稣以及伊的门徒做伙食饭。因为有真侪人缀耶稣，一寡法利赛派的经学教师看到耶稣甲罪人以及冒税的做伙食饭，就对伊的门徒讲：是安怎伊甲冒税的以及罪人做伙食。冒税的，咱这个字咱就少讲到，他就是收税的人啊。因就讨厌冒税的人，为什么？因为冒税的人有当时吼，伊会抽一寡家己的，咱讲 commission 应该是日语日来，就是抽一寡家己的落伫家己的落地内底，所以迄个冒税的人踮伫迄个时代，因是无欢迎的。伫头拄仔咧读的过程中，咱看15节遮，有真侪冒税的甲罪人嘛甲耶稣以及伊的门徒做伙食饭。咱迄个重音可能要小注意一个嘛甲耶稣，所以咱爱注意这几个所在。咱重音读的好势，咱后壁其实咱咧学台语的时阵就会拿来拿顺。所以伫遮因就讨厌冒税的人，因为因认为伊是罪人，耶稣哪会当踮伫罪人因兜做伙食饭咧？这就是因所拄到的问题。
后来17节最重要，咱听幼玲来读。耶稣听到，就甲因讲，健康的无需要医生，破病的才有需要。我来毋是要招义人，是要招罪人。即句话咱定定会讲到吼，就是健康的人无需要医生，破病的才有需要。我来毋是要招义人，是要招罪人。耶稣是要拯救咱每一个有罪的人。好，来，咱继续后一段，咱对18节开始读啊，来。约翰的门徒甲法利赛派的人，伫禁时，有人来问耶稣，约翰的门徒甲法利赛派的门徒禁时是安怎？你的门徒无禁时？好，这个字咱有讲唔对啦，这个字是读唔对，禁食。禁食。嘿，禁食吼，所以会记哩，这是禁食吼。咱这个字咱确定一下就会使啊，来继续。耶稣应讲，新人有甲婚宴的人客做伙的时，人客饲话禁食，伊有甲新人做伙的时袂禁食。日子要到，新人会互人对因中间掠去，比你因着会禁食。好，咱慢慢来学好。新郎啊，新郎嘿，新郎要甲婚宴，嘿，婚宴嘿，啊，人可以减话，嘿，减话禁食，嘿，啊，日子得要到，新郎会互人对迄中间掠去。新郎为互人对因中间掠去，互人掠去啊，互人抓走，哦，所以迄时因就会禁食。迄时因就会禁食。嘿，好，来21节。无人用无救水的布去补旧衫，若安尼做，迄块新布会救你旧衫，颠倒破搁较大坑，嘛无人将新酒入伫旧皮杯底。若安尼做，新酒会甲杯底爆破，酒流出来，杯底嘛歹去。新酒应该入伫新杯底。哦，这几个事其实无遐尼简单啊，无救水的布，无救水就是没有缩水嘛，无救水的布啊，迄块新布会救你旧衫。啊，头拄较歹读是因为咱若是无熟悉迄个白话字，咱就歹读吼。救你这白话字是写 KIU 啊 LIH 吼啊，咱若是看到白话字迄个 K 的音，很像英语咧发迄个 G 的音啊，所以救你旧衫啊，颠倒破搁较大坑啊，过来就是批地，有当时咱真直觉咧读的时阵，敢若会读做批带啊，但是批带是无共款的物件哦。批带是啥物？你知无？皮带啊，对，就是咱咧下迄个批带啊，这个是批地，所以无人将新酒入伫旧批地，那安尼做，迄个酒会甲批地逼破。好，所以
我想咱今仔日慢慢安尼读幼龄的台语嘛有真侪进步，所以咱少年人就是哪读哪会得到新的进步。或者是咱今仔日咧读马可福音第2章13节，读到22节。好，我知影幼龄是咧做设计，你大学的时阵读的是服装设计。服装设计，服装设计。所以设计服装的设计内面会有足侪无共款的色彩，对无？对。每一个色彩可能台语咧讲的嘛，小可无共款。对。因为敢若一个蓝色，就有足侪无共款的蓝色啊。所以我会当请你来甲咱大家介绍一个无共款的蓝色无？亲像我这支手机啊，这个蓝色叫做啥物？这个蓝色叫做宝蓝色。宝蓝色。宝蓝色，这较简单就是所谓的宝蓝色嘛。宝蓝色。好啊，我手内底阁有一本这款圣经，像这款蓝阁无共款，这是啥物蓝？这个较浅，这个叫做水蓝色。水蓝色，所以敢若一个蓝色都无共款。亲像我这领衫的部分呢？这个较青，这叫做空色。空色。敢若一个蓝都遮侪无共款的，那个复习一摆。这叫做宝蓝色。宝蓝色，这叫做水蓝色。水蓝色，这领衫这叫做空色。空色，所以。一款蓝色都有无共款的讲法，我想这嘛，互咱今仔日会当学习一个新的材目吼。所以这是幼龄的专业。感谢幼龄今仔日甲咱做伙读圣经。煞遮咱嘛要将时间交互月亮阿嬷，请月亮阿嬷来带咱读马可福音第2章13节，读到22节。马可福音第2章13节，耶稣呼召利未。耶稣搁去加利利湖边，有一大群人来伊遐，伊就甲因教示。耶稣经过的时，看到亚勒腓的囝利未坐伫税关，就对伊讲：“来缀我。”利未就起来缀耶稣。后来耶稣伫利未因兜食饭，有真侪肉。细个甲罪人嘛，甲耶稣以及伊的门徒做伙食饭，因为有真侪人在缀耶稣。一寡法利赛派的经学教师看到耶稣甲罪人以及冒失做伙食饭，就对伊的门徒讲：是安怎伊甲冒失以及罪人做伙食？耶稣听到，就甲因讲：健康的无需要医生，破病的才有需要。我来毋是要招义人，是要招罪人。马可福音第2章18节，禁食的问题。约翰的门徒甲法利赛派的人在禁食，有人来问耶稣。约翰的门徒甲法利赛派的门徒禁食，是安怎你的门徒无禁食？耶稣应讲：新郎要甲婚宴的人客做伙的时，人客减袂禁食。因要甲新郎做伙的时，袂禁食。日子底要到，新郎会互人对因中间掠去，迄时因就会禁食。无人用无吸水的布去补旧衫，若安尼做，迄块新布会救离旧衫，颠倒破。搁较大空，嘛无人将新酒入伫旧皮地。若安尼做，新酒会甲皮地逼破，酒流出来，皮地嘛歹去。新酒应该入伫新皮地，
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咱今仔日读马可福音第2章13节读到22节，唔知影今仔日咱有啥物款新的学习也无？今仔日幼灵带咱读圣经，咱会看到讲，少年人虽然有当时读台语唔是介顺，但是因真正真努力，也继续咧学习。所以有当时学台语就是安尼，咱愈读就会哪有趣味，愈读就会哪有进步。今仔日咱嘛学到。一个哪识都有足侪无共款的讲法，嘛对圣经中间会记哩迄句最重要的无？健康的无需要医生，破病才有需要。我来毋是要招义人，是要招罪人。所以学台语嘛是共款啊。咱做一个节目，毋是将所有讲了足好的人做一点伫遮，是因为咱有需要进步，咱才需要踮伫遮慢慢来学习。今仔日个节目。期待会当帮助咱，互咱踮伫愈来愈学习的过程，愈来愈读的过程，会当愈得到新的成长，嘛会当继续鼓励咱的囡仔，鼓励咱的青年，做伙来讲台语，互台语成做咱真重要的文化。感谢大家今仔日的收看，愿上帝祝福大家，大家平安，拜拜。